啊，大众请合掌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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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好，请放掌。再看文字，即使阿难，执持印器，持印器就是波，就叫印量，波字从本。前面有一句话，师父没有把它记录下来，就叫途中无供，没有人供养，没有人栽他栽身。文中是这样写，但信中你要怎么参？就是那念是佛的心，你面对的就是你过去下中的种种炽盛。你若是真能节制于心，就在那里，你就会体会那个觉体之中过去怎么流转的过旧，或现在还有什么不清不白的、不明白的种种的缺漏，那叫举罪。举的都是无始罪，所以讲到阿难，那就是是佛的发心。你要在举罪在哪里看？就是在你现在念念之间赤诚恳切的是佛的发心中看。所以相中那叫阿难，那叫庆喜；性中你就要看到如是心性中如是这一念功德，那一念赤诚的行持，那叫当机，那你才真正知道什么叫当机。所以内念阿难都是在感受之中，他不能受请，知道吗？你那个是佛的心，他不是像别的僧次一样，他是受请。你内念是既然是佛，你要在哪里是感受上是，那叫托钵，你要去托，你要去自己念念阐明，所以叫途中无垢。你这个发心的途中，你就不是等待人家来供养的，你是要念念自己去面对的。所以你自己面对之中，你要持什么？持印器，要持如是持印器，就是印量器。印什么量？大觉心体与如是感觉的印量，也就是昨天讲的，若是你觉心你不能知道一些感觉，那不叫大觉，你要全堕感觉之中，那叫暧昧大觉。多一点就流浪，少一分不叫大觉圆满觉。那为什么你能如是？因为你就是在是佛，不是吗？你就是佛事者，不是吗？所以你当然叫印量器。然后呢，于所游程次第寻起，所以它一定是用起字，它不是印过，绝对你这念心绝对不是印，是起，就是你念念托化，念念发明阐明，就是起寻起。于所游程，什么程？就是念念守住如是，去参觉体的大乘，那是心乘。念念都在如是乘中，你会发现，他就牢牢的守住如是心乘，就在如是游历，就在心乘中游历。你但要有是佛的发心，你将来会发现，你每一天的生活，我们还是凡夫一样，早上起来，什么早餐啊，什么午餐啊，你都在那边做一切过去你一样的众生的所有一切动作行为，但是你却在这一切行为中，你却是念念之持印器，念念印量，念念于所游程，在次第寻起。你自己会看到你那念发心，要看不到，那你就听不懂楞严经。那当然你还没有目力四方嘛，你就没有目力四方嘛，你就没有如是入如是眼密嘛，那你怎么能够听得懂楞严经呢？你要是真能如是，你才知道为什么为你真心嘛，才有七处真心嘛，就在这一念上你才知道真心嘛，不然你在更不发如是心，你在那边解释心也没意思，你也不能真明，心中根本没有体会，你如何真明呢？所以于所游程次第寻起，心中初求最后谈悦，以为斋主。那念发心，什么叫最后谈悦？就是感受的最究竟处、最毕竟处、最末梢处，最后谈悦。
那是大觉兴体在最末梢的种种布施。那还过头来，就是最末梢的感受就是你觉体，它就布施的就是你的觉体。前面不是讲那个七识马上达摩吗？感受最强烈就是最末吗？你不达摩吗？你不达摩也不知道是感受啊。你在觉心之中，要是从觉之中明白达摩，那个达摩不就是在供养你的觉体吗？他不就是在摘你的觉体吗？说摘者其也。所以这一念心要是佛的心，一定念念之间都是什么？心中初求，最后贪悦，以为斋主。那一念究竟毕竟的心，那个心相，那个性德，绝对这个文字讲的清清楚楚，绝对如是。念心中不会有任何还在拣择的，一定是直取最末，直取最后。然后念念如果你达到如是觉体，念念体会如是，它叫做回供如是觉体。叫斋主。无问尽会刹利尊姓及湛陀罗，他不问这一些最后的现前是好是坏，是所有尊贵，一切感受琳琅满目，种种在前，随种种机缘现前就是。他不在这个感受上面分别见次，分别尊贵，也不在这边做任何其他相中解责，叫做不问。无问方行等词，不择为见，他都在方行等词。因为你那念心一定是方行等词，你念念看到大觉，你一定是等词。词者是什么？词者中国字写的多好，知心也。知者你就知道是如是心，知者也有滋养的意思，他也能够滋养你如是心。你能如是，叫做慈心现前。那真的能看到慈心现前，方形等词啊，方形等词，你看到文字了啊、哦？大家看到不择为见，这里面不分你不择为见，是你没有贵哪个，你也没有轻蔑哪个，就是你那个决心之中，你也不会以为哪个是贵重，你当下这个叫重，这个要参，那个不重，不是全体都是，在任何感受现前时，你觉得好觉得坏都是等参，任何念头等参。你觉得得利不得利等参，他不会在得利中参得利以为得利，他也不在不得利中以为他就要开始回避那个不得利，就是等参，那叫方行等词，皆是心也，全是心啊，那就是你体会到那个发心那个下手处，方行等词，那个我一定要戴着眼镜，老花了，每次讲完就跑不知道跑哪里去了。不择为见，发意圆成一切众生无量功德。你那个最初发心就在觉体上参，那个是佛的人，这最初的意愿、最初的念念，就是要照见一切众生。那个众生就是一切感受，哪个不是大觉根本本来信用之中的本来妙德、本来的作用，叫发意圆成，还他本来。《法华经》中就叫做为一切众生受记作佛。什么叫威胁众生？你要知道他就是觉，你过去不知道是觉，他就是流浪，就是业障。你现在知道是与觉时，他就是觉体所现的种种差别信用、差别功德作用而已。叫发意圆成，就圆满一切差别信用，叫圆成一切众生无量功德。阿难已知如来世尊喝须菩提及大迦舍为阿罗汉，心不均平。如是是佛的人就知道如来世尊曾经，因为须菩提是善现，又叫空身，对吧？所以金刚经一定是跟他说的，空身你要知道善现，善现你才知道空身，所以叫离一切相即一切法，离一切相空身即一切法善现，这句话都是他，你就要跟这个如是自信说的，你要不是拿着如是自信如是得名出来体会，你根本也体会不了金刚经。所以善现空身就是什么？就是一切心中的烦心富足住。大迦舍是苦行，苦行这是在哪里？苦行在意根上，但意根看到都是什么？都是感受之中的最强烈、最贫瘠处嘛，最肮脏处，最秽浊处。那
迦叶是在这里行持，就是在最秽浊处。什么叫秽浊处？那感受最强烈就是秽浊，就是肮脏。你要念念之间都知道，那根本就是大觉心体，你叫一根圆通。你明白一根圆通，你下手处每个下手都是在苦行上下手，叫苦行第一眼，就是苦行第一眼。所以他知道如来喝须菩提及大迦叶，不是真的骂这两个人，是说这两个人最初发心的时候，这个心虽然是修行，但是心不均平，它不是等持，它不是等参的。如果是行为，不是等参，但从来也没有说他参的不对啊，甚至还叫大迦叶为世尊灭后，一切比丘众首，就是你要从苦行下参吗？要开始从一根上面体会啊。所以才在多字塔前分半座瑜伽社。所以现在的有的大殿里面就是要阿难跟迦叶。你要如是是佛，要如是苦行，你要懂得苦行，你要天天是佛，就是这两个，就是告诉你，你当下中间你要是佛跟苦行，苦行是佛，你在你心体的中间就慢慢懂得世尊现象的，那就是释迦牟尼。西方三圣也是一样，你在哪里体会阿弥陀佛？你在等心大悲上面念念看到你的实质，就是那一念觉体的实质，那一念净持，那一念担当，那一念均持，它顶上化那个顶上那个净瓶叫均持。但是均持要在哪里说均持？在同体上面，因为无量光无量寿就是同体，同体上体会如是的均持。均持上能够体会如是同体，那如染相人，如是二力，如是二智。你若是均参之时，你其意识之中，将来为你呈现的就是无量寿、无量光、如来现象。所以你不要以为左邪右邪没有意思的，你看到如是佛像之时，下手在哪里认？就是在如是法上认。所以重在哪里？刚刚讲的心不均平，但事实上做法之中，你好似重在哪里？重在同体。既然是同体，那当然是均平，那都是同体。但是因为你要认同体，仿佛是重于同体，所以才会说，将来西方教主观世音菩萨坐，你不参同体相，你开根本看不到阿弥陀了；你不参如是根本的大悲心陀罗尼，你也认不得什么叫做大势至，你也看不到什么叫无量光啊！这是多讲的，多加了一句啊。所以叫他喝不均品，他不是等心均餐的，他不是等心而餐，行持之中不是等心，所以叫喝。他是清养如来开产无遮，大觉心体的开产出入就是无遮，他没有任何遮障，看到富足也无遮，看到贫贱也无遮，念念要知道那个无遮。叫开产无遮，心中就是在决心的毕竟上参的。那是要为什么？为什么他决心毕竟上参？他是阿难，他叫释者，就是你发的那念释佛的心，你发的那念心，因为一定是开产无遮，度诸一棒，他没有任何潜在意识，还在计量、猜疑，还在不断的只是所谓棒，不是别人棒他度诸任何心中自棒。自棒的意思就是什么？他照见觉体的不完全，不完全就是你还在败坏相中。那败坏的意思不是真败坏，是你认识不全啊。度诸一棒，今彼城隍徐不国门，今什么城隍？今新城的城隍。为什么徐不国门？你就在城隍外面的城墙那边。什么叫城墙？内外分明。你要发心内外分明，徐步你就那里念念参就，念念行持，叫徐步郭门，严整威仪，速功斋法，念念如是，所有刚刚讲的一切发心，念念清明，要严整威仪，念念达意，仪者从意，念念达意，速功斋法，从内念心之中绝对无二，绝对无偏，念念之间就看得如是，斋法，斋者其也，就当下受时之时，念念等心的面对，念念在觉体上的回光，叫速功斋法。我不叫你们吃饭要这样做观吗？那也是叫你们速功斋法。
取食之时，为什么佛门告诉你吃饭之时不要三心杂化？你要是在吃饭之时、摄食之时，你都能够摄心，将来在眼睛见色、耳朵闻声都是摄食，你就能摄心。你要在取食之时滋养你色身当下，常常善心，就在食物之中，那个食物也滋养你善心，善心不是善心，滋养你的善心、善满心。你不要小看那个食物啊，什么心它就成为你什么将来的滋养了。你要是懂得回光，你吃的一样是世间的五谷，但是它却长养你将来回光的道力，你信不信？你要不信，你当然就不相信什么叫觉心现一切世界，世界都是觉。你可以用世界还于觉，因为觉就是世界，就是觉中现的，当然可以救世界能还于觉，哪个不是下手方便？所以叫你们吃饭的时候千万不要讲话，清清楚楚看的，就是这个时候最容易散漫。为什么散漫？因为取食嘛，在做追逐种种感受，追逐感受之后心中就散乱，所以就可以很容易就有一些散乱的行为。佛门第一堂功课就知道什么叫受食，什么叫应供，什么叫受斋啊，就第一堂功课。所以你不要看到，你看只要画那个僧团都是拿个钵出去穿一个那个袈裟，严整威仪，素功斋法。那你想出家一天到晚就等饭吃哦？对，当然不是嘛，就是这个钵，这一念钵，你要是懂得如是斋法时，你所有一切印量都是那个钵，你所有一切印量摄六根六尘，六根六尘就能摄一心，那叫托钵嘛。这所有的讲完了，就看到阿难的发心清楚了。就是你那念是否的心发心清楚了，但是下面就告诉你，你前面虽然知道等心一切，你明白那个等心在一切感受之中，你绝对没有任何谴责，但是你就看不到什么，这就是千古奇冤根本大罪，你就永远看不到。我当然这样解释你会可能不清楚，但是这样解释也不完全对，但是师父稍微提一提，可能你大概会体会是什么，就是你会看不到，就是儒家礼记讲的感悟而动，性之欲也。你能够在一切感受等心，但是那个为什么能成就感受，为什么能够起来一切感受的，你看不到。当然不是感悟而动，性之欲也这么简单，但是你会发现他那个心是看不到。你虽然发意圆成，全部都是你知道等心，就是将来你要在一切感受之中你等心时，你最后还要看到那为什么会呈现如是力量呢？那为什么会心中就发心就是往下呢？而且现在也是往下，你现在发心又是往下。大经之中菩萨都多有如是问，你要不参如是心，你也不知道如是问，是吧？这里就为你破心。那个就是什么？那个就是淫事，那个就是欲，那个、叫淫欲。最初的淫，那个淫不是那个世间那个淫，那是三点水的那个淫，那叫净淫，现前的净淫的那个淫，因欲现前。所以下面就讲，而是阿难因起十次经历淫事，对吧？其实这个淫不应该写女，他但是写女，女字就刻意表示什么？摩登伽女，那个就是心中入到幽暗处，又到阴腹处，那个淫，你看到那个女相，那个女相就是阴腹那种幽深那种欲望取欲现前时说的那个女，所以有摩登伽女。摩登伽，你看到一切感受都叫足性，一切差别叫足性，就类似我讲的六祖到曹溪，那都是类别。但是为什么叫摩登伽女呢？摩登伽叫足性，为什么叫足性女呢？足性就是差别。你要知道那个差别，过去你要知道差别，就是你当下认识你的本来面目时。所以昨天讲过，弥勒他好游足性，你的意识心中就是遍游足性的，但你不认识那个足性，你也难以回来。那今天为什么要多加个女字呢？足性女呢，你要知道那个阴腹的势力，那个感受之中的淫意啊，那感受之中的淫意啊，那这个是修行人你一直看不到的东西，眼前看得到的你可以发心等持，看不到的了，那个势力了。所以因起十次就在如是摄取，看到如是觉心，觉心上面你才能够经历淫事嘛，你看到其实都是淫事，
你要将来发现，那都感受之中都是那种向下的势力，都是营势，不然大家都会觉得奇怪了啊，那为什么要跑到营势那边去托钵呢？对吧？那他难道不知道那哪里有营势吗？那你说，那他发心等慈啊，到营势，那故意去那边的吗？不是，那是讲心性之中的作用。遭大幻术，摩登伽女以梭毗迦罗先梵天柱射入淫席，遭大幻术。那个刚下的那个淫意，那就是大幻术，那是心里面你根本体会不到的大幻。为什么叫大幻？就是入一大的那个大，大幻。我不讲天叫一大吗？一字是根本心中的本来那个一如，但是你一定能够称量一切，能够现前的担当，那个叫大。但是那个大字现前，本来无形的大，那现前住呢，它能起上一切幻，那叫大幻术。梭毗迦罗，梭毗迦罗就讲的是梵天。梵天是什么？本来梵天是清净的，但是梵天那个字叫临凡，他临凡之时那个势力啊，梭毗迦罗光中国祖先意字，祖师意字，你会发现，你先不要解释梭毗迦罗是什么意思，单看字相你就知道什么意思了。他能够起成尘埃，入一切阴符，说字就有女字了。然后念念在这边，以为称量，以为律动，就是毗。在这边不断的心中不断的增加行走，不断的在这边天赋行走，就是家，然后处处网罗，就如同入猎人队里一样，梭毗迦罗。但是他是最初的势力，那叫先梵天，最初的梵天那个势力。因为梵天现前时，虽然你知道梵天是清净，但是梵天现前时就是向下的势力，那个势力叫梭毗迦罗先梵天咒，射入淫席，你那决心就在那个感受，那种一直不断向下的作用里面，那种淫意中射入淫席，你阿难要参觉体，你那念在是佛的发心，一切感受你已经知道是觉，但觉心为什么能成就一切？如何开始从变成种种势力？那是你最后要参的，那个最后参。那就是真正叫做修下自治，也是楞严经中讲的最后的见性，那是开智慧的楞严，就是你要体会这个，其他你都好知道，都什么叫等心，但是内念心呢，从觉入觉内念心呢，所以我才会说大圣佛法教你的是什么？什么叫做断烦恼？你要敢担当烦恼，看破烦恼叫入流。那入流你知道有多难吗？那师父现在讲起来很简单，你要敢担当入流时，那个流世现前都是幻浊，都是惑浊。前面虽然叫你们在一切感受之中先把明明白白那个心现前，但就算你那明明白的心，你知道那个明明白白的心还是什么？从不明不白立个明明白白，如是明明白白还属不明不白，懂吗？那这个明明白的势力怎么出来的？这个明明白白的势力，你要先破如是明明白的势力啊，就是这个明心就能够妄力能所，从此流浪，这是楞严经讲的，就是这个明心啊。你可以在一切感受发一圆成一切等慈等心，但是这个明明白白的心呢，因为现前你还没参，只先跟你说到明明白白，你只要肯到参，肯于去参，将来你要面对的是他，那个力量你要面对的是他，那个叫什么？梭毗迦罗先梵天咒。你要不参他的话，他将来还会流转世间，流转红尘。那永远都是足性女，那是最初的音符，那是感悟而动的性之欲也。那个欲啊，你根本看不到的，你察觉不了的。那已经是你明明白白疏空斋法，但是你还是参不破他的。那个要什么时候打破？要如何打破？要佛顶神咒，意思就是，不是梵天咒，你要站在绝顶神咒。梵天咒你看到是入世的力量智慧，要看到佛顶神咒。所以为什么叫你常诵楞严咒，对吧？要入佛顶神，这个后面再说啊，这个前面已经说了就没意思了。射入淫席，阴宫伏魔将毁戒体。那阴宫伏魔，阴宫伏魔是什么？
你感受之中，你虽然知道法眼圆成了嘛，但那个明白的心，那个势力从哪里来的？那个势力还在迎功伏魔，就是你每一个念头，它都在用如是的淫逸的气氛在伏魔你的法身，叫迎功伏魔。然后将毁戒体，就是你永远没有办法证到圆明，你永远只是站在，就算法眼圆成，你也是站在最初。未证，就上海未证。《楞严经》讲的是这个，这个叫迎功伏魔。你现在看看，你现在我们是太粗太粗，你还看不到后面那个叫做这个摩登伽女，你还看不到。但是你现在看每个感受，不都在迎功伏魔里吗？对吧？你眼前不都是感受被感受伏魔的吗？你哪个不是感受迎功伏魔？但你能够让它不伏魔，你能够持住清净心，你能够咬着牙不伏魔。但是呢，怎么样起成那个淫逸的那个心呢？你不知道，就类似于我说你常常在净体面前，你就说我发心不让净色再迷惑我。我们现在做的是这种功夫啊。虽然我们潜在意识里面懂得那是觉，可是你做的功夫还是那种功夫，不被净色所迷惑而已。因为你根本对觉体还不能够体会。你前面不要被净色所迷惑的发心都还没有，后面怎么可能体会得了？所以你能够守住净色的迷惑，但你不知道那个根本让你那个势力流转的那个阴功伏魔先犯天咒，那种力量谁能敌？但要凡夫谁能敌？绝无是处。你念头起处就是先犯天咒就出来了。所以我说决心现前就是感觉，你知道吗？那为什么就是感觉？那就是你临凡的地方，临凡叫犯，那就是你入一大的地方，那个势力，那个大象，那个大就是流转处。所以在经文上才会跟你讲说，空身大觉中如海亦无法，觉海虚空起娑婆夜浪流。那个空是最初入世的梵天咒，那个成就世间的空啊，那是梵天咒。阴功伏魔，如来之笔银树所加，斋闭玄归啊。然后王及大臣长者居士俱来随佛，愿闻法要。这些话要清楚的，因为你的是佛的心是发意圆成一切众生，就包含王者大臣不择贵贱。现在你在这个上面，你还看不到你心中根本流浪的那个势力，但谁将来再来听法，再来听如是大觉体中的法，还是他们，就愿闻法要，就是他们，就一切念头之中所有一切的种种形态种种现象，愿闻法要。所以于是世尊顶放百宝无畏光明，光中出生千叶宝莲。所以世尊顶上就表示你要在佛顶上，在大觉顶上，你念念是要顶着大觉。为什么观世音菩萨的同体相大悲心是佛顶化佛，你知道吗？他的顶上是化佛，不是佛顶化佛，顶上化佛就表示你那个大悲心不是别的大悲，它不是世间认为的悲，你念念之间要顶的那个化佛，就是从既然是化佛就是佛化，你要从觉心中看到你那个觉体，你才能知道那个大悲，才能够入大悲心陀罗尼。所以观世音像一定要有顶上化佛，不是顶上化佛都不是观世音，那是侍女像。为什么说侍女像？因为现象嘛，你要立像供像，你要那个像要是将来是发明于心的嘛，所以现象每一个像中的表法都要清楚，那不能随便造像的。连世尊在时都还要教后人，你将来要造佛像，还有造像度量经，你要入一切真正为你撑起的度量嘛，才叫度量经嘛，造像都不能随便造的。这每一间额头的宽度都有一定表法的，因为那个像它就能够成就你将来的发心嘛。佛法有的时候它不是一定跟你讲语言，跟你讲道理，或者听声音看文字，你看到一个像就能启发你，你闻到一个香味它就启发你，你信吗？有的人闻到一个香以后从此豁然开朗了，有的人看到一个像从此一个大彻大悟啊。你不知道一切法中就是传，一切六根六尘都是传如是法吗？
都在传法，因为为什么？它就是一心嘛，它就是根本一心嘛。所以那个顶光那个画佛，将来你要供养观音，一定要顶上画佛，因为你礼敬如是相时，你将来就念念知道你体会的那个大悲，你体会那个慈悲，纵然是世间上的行为，你要念念看到那个是觉体的担当。因为我的觉体之中，既然叫大觉，它毕竟就能够入一切法，能够成量一切故，所以我今天愿修一切善。那你所修的善就不一样了，你所修的善就不是人天福报，就跟持戒一样，你所修的善就将来执正缘阿耨多罗。你所修的善，因为你知道觉体之中的根本，你所修的善也不会让你妄惰，以为你能行善，最后你自己都没有力量，把你逼到你以为有所得以后的供高我慢。你不要小看有的人不懂得发心的人，你不要以为他修善法，只要是世间的善法，就是善恶，他都是交错的，是同时流转的。所以有的人一生修善，修到最后，我是善人，我是善人，我是善人，心里面那一念就不善了。你要念念如何去防度如是这种意识之中，他必然的造作，这种造作还不是先犯天咒了。这先翻天做多强啊，那种造作你要知道都是在末梢的时候，心里面一定会有的众生的妄计、妄想、妄计，计量的计。你为了自己要懂得那个妄计，明白那个妄计，你也说那我可以执着相啊，我可以发心啊，不着相啊，我不认为自己修善，不认为自己修善，那也是守着净色的功夫啊。将来心就是楞严经讲，你心哦，不被他迷惑，我不觉得我修善啊，我把它放下这个声音，心抓的将来疲劳的时候，你就流转了。一心所修啊，将来若是劳使疲劳之时，你还是流劳。所以你要明白觉体行持的善是，那是大慈大悲，那是至善，那是在觉心中善参的。所以你连修一个善法都要体会觉心。你将来才能够在觉心的道理之中慢慢增明，念念增益，将来这一生的行持，一切行为都是菩提资粮、菩提善根啊，都是啊。所以于是顶放无畏百宝光明，光中出生千叶宝莲，千叶宝莲说一切法之中的净持，有佛化身皆加趺作宣说神咒。这里面就不是讲神话了，你要看到佛顶神咒时，你就看到一切感受之中，一切过去的事例当前，你就觉得就是觉体的现象，就叫化身。你不是在服侍觉体吗？你要在一切感受之中，你要体会那觉体的现象啊，就是地藏经讲的，忽闻空中声曰，我是如所瞻礼者，觉华定自在王，如来是，不就是如此吗？你以为他跟你讲神话吗？你这样参虽然未证，但是潜在意识里面，你虽然看不到它，你已经知道就是觉华定了，你已经无疑了，就是空中声曰，我是如所瞻礼者，过去觉华定自在王，如来是，对吧？后面要不要再背那个经文给你们听？婆罗门女闻此声已，举身自扑，肢节皆损，左右扶持，良久方苏。这个过程你要知道，你要听到这个语言，你过去的有为的行为就自己就完全自扑，就扑在如是语言中，你体会的觉华定中，知节皆损，就是一切过去造作有为全部放下。你这里面讲的是什么？讲的就是你圆心的面貌嘛，圆心叫大愿，就是那个愿心的面貌嘛。你要看到圆心就是这种行为，你要不看到言心，你根本没有举身自扑、肢节皆损、左右扶持、良久方苏，后面这四句就不用了，因为你没有看到圆心。所以你要看到圆心，就有如是动作，就有如是的性中的作用，也就是早上讲的遂能显现诸功德树。这遂能显现，他就帮你显现，你要参对了就能帮你显现，你参错了就没有，对吧？那就没有举身自扑，那你就会堕在有为哦，你就很容易就堕在有为了。所以地藏经都告诉你，你要念念去照见你那个原本。
所以前身一定是婆罗门女，那叫前身。所以你看到那个前面那个参就的信德，那叫前身。纵然是你证得这个原本，那还会看到你念念的行持啊。那念念的行持在哪里行持？就是在过去的一切世间红尘的万念之中。但它还是世间吗？它还处在世间，它还是世间吗？不是。那它是什么？所以地藏王一定现比丘身。比丘是什么意思？身在世间，心要出世间，但是他又不是一般的比丘，他是看到根本圆心之中入世的担当，入世的净持，那是大愿。因为圆心二字就原本的心态，那个愿力，他不是你只要知道圆心就好，还要看到你现前的担当嘛，那个叫净持嘛。所以那个净持之中，顶戴五方毗卢卢毗卢帽，但是身是现比丘的位仪，就是身为人现在人间，现出的现，现在人间的位仪。手持夜明珠，就照破一切你过去感觉的幽暗。在持席杖，那叫行大直道，那个菩萨心中那个席杖，那个大直道。席杖从经从义，对吧？经我已经跟你们讲过了，经性你要看到如是大觉净体，在念念之间于变化之中根本不变，你就大概知道为什么叫习照，对吧？就是拿如是意，取如是意行大之道。那叫你看到地藏，他做的都是一定是独角兽，那都是一切众生独头，他一定能救度众生嘛？你看到圆心，一切感受就回来。若是还有一个感受不会回来，就叫众生未度尽嘛，你也没成佛。一切感受都知道是觉，你能够站在圆心上，一切感受都有回来，叫众生度尽方证菩提。你将来修行一定要发这个愿，你不发这个愿你也成不了佛。你还有一个感受就叫众生，你不知道是佛吗？那你也不能证菩提。但我一个不是就法法不是，那就是如此嘛。所以有佛化身，就会看到那个画像现前，结跏趺坐，就是安坐，就处在一切过去的势力里面。结跏趺坐叫跏趺坐，宣说神咒，这就不是梵天咒了，他看到是佛顶神咒。你再看到那个感受，隐隐的感受，就是佛顶神咒。这个时候叫赤文殊师利将咒往护，这里面你看到那个神，那个佛像现前时，那个佛顶神咒时，是谁去将咒往护？就是你真正在觉顶神佛顶神咒，在神咒上面，你看到是大智先行。大智先行，行的是什么？行的就是把你那念念念圆成的那个是佛的发心，跟你现在让你流浪的那个现前的境界同体同时。楞严经讲了两个字，体讲阿难，用体讲二字，即摩登伽通来佛所。用字啊，古德用字，那么他不是写捕获阿难，对吧？那体讲阿难。为什么叫体讲阿难？这个讲字我可能那个是我是翻译西贝塔的，所以西贝塔有很多错字。体讲那个讲字就是奖励的奖，就重新再跟你讲如是法嘛，重新演示一次。演示谁？演示是佛，演示摩登伽，叫体讲阿难。就如从这里开始要为一切众生，你不叫举罪吗？我给你举毕竟的罪，你不是修下自治吗？就自治你毕竟的罪，要做千古契约吗？根本大罪吗？那才叫真正盂兰盆呢。所以楞严经就从盂兰盆开始说起啊，就从结下那个在一切感受那么炽盛之中结下的众生行者心中的领悟，那领悟最后的最后大罪为你说起啊。所以他是大智体讲，就是你明白佛顶神咒时，你的大智的势力就会把这如是的现前的心中的用度体讲，然后体讲就念念真明嘛，念念清楚叫体讲嘛，所以才会为阿难
真心嘛，七处真心，就是为这个地方真心。你看不到那念心，你也真不了心，你也永远真不了心。他不是只是单纯是佛的发心，那要是是佛以后，他念念已经徐补国门，严整威仪，速功斋法，念念的担当，你才能够为你真心，对吧？然后，因为我揭露的都是没有照顺序的啊，所以告诉阿难，有三摩提名大佛顶首楞严王，具足万恨十方如来一门超出妙庄严录，汝今谛听。这句话要是听到刚刚师父讲的话，你就知道《楞严经》讲什么。有三摩提，那个星星之中的至高的等持三摩提中，那是念念之间在大佛顶上的首楞严王，那是最大佛顶首，那是根本的顶首。那是能目力四方，能够安逸安布一切的，它不是梵天的安布，那是绝体的安布，具足万恨，能够成就一切感受，甚至于那种势力，你都要明白，就是决心的势力，从觉入觉。我以前跟你讲，你要看透感受，最那个势力最强处，你都要知道是觉。师父讲的简单呐、你将来参的时候，你就知道，你要历尽多少心力。你要发尽多少清净心，甚至发现福德不具足，你还要去广集种种资粮，广修善行。为什么取资粮？因为你体会不了，表示你世间福德都不够。世间福德就是我讲，你但有福德，你的解释心中的领会就不一样。你说永远怎么领会不来了？你就要自己惭愧，福德不具，对吧？那怎么办呢？你专心于法中，就念念不移。但是行持于世间，多积善根善缘，多与众生结善缘。但是你都要结善缘时，把你发意圆成的决心，那个念发心回向众生。所以早上发愿，晚上回向是重要的，因为你晚上你没有善行，你如何回向？念念就在这里，只此一门，就是如是出入，一门超出妙庄严入，如今谛听。那后面你就。他虽然讲尽了这个真心，然后他也骂阿难：人间称汝多闻第一，以此积劫多闻熏习，不能免离摩登伽蓝。你虽然多闻熏习，但你要是看不透如是决心，那个过去临入世之时的那种力量、那种势力，因为你就是你决心中还未参得明白。对，不能免离摩登伽蓝，何因待我佛顶神咒，摩登伽星引火顿歇得阿那含。你过去看到银星，你要知道是根本的觉心时，过去的银星就是什么？就是向下嘛，那个银翼嘛，对吧？你要看到佛顶了，它就不是那个向下的势力啊，就是五祖弘忍讲的努力向南，就是这里啊。所以你将来要是明白时，你会看任何文字好像它都在一起。努力向来呢，你看到还是那个盈溢，那个一直逼你到最后那个葛僚的势力啊。本来那个难是野蛮，但是你最初下手时还在那个难，那就变成下心，那叫赤诚。就努力向下，那个向下，那个下往下的势力在不在？还在，作用也不一样，不一样。过去你看那个盈溢是什么？它处处在一切法中就是向下，就处处能够呈现。但是现在。看到佛顶神力时，这个力量在不在？在，但它是什么？它叫不来果，就证不来。所以为什么摩登伽但听佛顶神咒已然证不来果？意思就是你那向下的作用，那个淫逸的作用，你要知道是佛顶时作用还在，但它叫不来。不来就是什么？它根本没做，无做，好吧？那就是心性。所以将来你一样啊。你就在上面参的，你还是看着他叫以菜祭煮肉锅，那个要发大心的，那是最后行持。所以祖师到最后讲到大乘以菜祭煮肉锅，光这几个字你就知道他就是楞严经最破最后无明，也不能叫最后，就是行者担当的那个无明。你那个无明你都体会不了，你参什么大智？不可能。所以何因待我佛顶神咒，就是你要知道决心的佛顶神咒那个咒力。什么叫咒力？咒叫运心成力，就叫咒。
一切咒语它是为你运心成立的，那文字之中啊，你体会不出什么文字的，但你把那个音韵集结在心以后，你会发现那个其实它就会转你的心中的力量，所以有善咒恶咒，所以小心，常常告诉自己我不会我不能，你也在读恶咒，你知道吗？那将来你就会堕在这种咒力之中，难以脱离啊。那摩登伽于我法中成精进林，以努力向来就是精进林，就在摩登伽上，摩登伽就再也不是一个人，不是一个女人，她是性中作用，所以这个性中的作用就是精进林，就是让你努力向南处，努力向下处，成精进林。你看到是梵天的灵力吗？现在看就在这里灵力的才是梵天吗？你要看作梵天，那个神咒只会让你堕在淫事，难以自拔，堕在淫意中难以自拔。爱和干枯，令如解脱，令谁解脱？令阿难解脱。你看到如是势力，解脱的是你。所以阿难跟摩登伽讲的不是人，是讲你的性，自性。你是否那个心再也看到的不是真正向下的流浪，那是当下知道那个现前时就是智慧的铺书，那叫爱和干枯，谁解脱？是佛的解脱，那就不是束缚，所以叫提讲阿难于摩登伽，如摩登伽素为淫女，摩登伽叫足性女，如是名字就是淫意的名字，叫素为淫女，他不是在过去讲到这个故事一样，过去生中是什么？不是，就是如是法，就是如是性，他就是淫女。那淫女在觉体上何妨？你看到相中是淫女，但是那个淫女呢，就是你的精进灵，就是你回头的担当。你要明白这个淫女就是善财童子参的，那个叫婆须弥多。你看错了，他是淫女；看对了，他就是菩萨。那个淫女现前就是染浊，但你心不能染还是绝吗？你过去心能随缘染时，就是心如工画师分不出彩色，这个染是你的觉性啊。可你随染堕染，那是你流浪，那就变成了摩登伽最前的势力，摩登伽女。但是这个染还在不在？你将来回头时还要认这个染呢。你又不敢认这个染，你成就不了如是圆满觉体。回头再认，你认的还是婆须弥多；你回头再认，你看到摩登伽女就成精进林。所以如是性中，过去的名字就叫淫女，由神咒力消其爱欲。但是你明白佛顶，你念念在大觉顶上参，他就没有爱欲，他势力还在，坐相还在，就不是爱欲。染心也是一样，你要明白那个根本的觉体。什么叫觉体？大方广佛的华严体，那个染还在啊，但是呢，你要是能担当那个染，就如同坐我床坐正什么三昧，登我床正什么三昧，执我手正什么三昧，这个意思就是你念念与他深入，不是真正跟你讲怎么样放逸，念念在这个性德上面，你念念清楚。这是《华严经》到三禅童子五十三禅，一般凡夫看不出来的经文中的秘义。你要修心的人才知道在哪里。为什么修心人知道在哪里？修心的人他一定有一个最初的发心的面貌，叫做离一切相即一切法，他就不是着相人，连自我的身相都知道虚妄了，他还在着什么相啊？你给他什么名字，他都在自性中解释的，叫消归于自性的。对，法中精明。他本来叫做摩登伽女嘛，他本来是那个摩登伽叫做性，足性女，足性的性，一个女字旁一个身，现在是从这个女字旁的足性看到你的自性，法中过去叫做淫女吗？现在法中这个淫女就叫性比丘尼，见到性时最先参的那个念念向比丘性德参就的那个还是女相，但不能说她是女，她叫尼啊，那叫尼啊。这些文字讲完，也是楞严开篇，对吧？刚好也打磬，你就知道为什么叫开智慧的楞严了吧？对吧？你就看得到你心行的安步，那个念念之间，懂得在谁当机中念念下手，也懂得当机面对觉体之时，你最后的那个迷闷。那个叫举罪，那个叫自治，那个叫佛欢喜日。
那个叫旧道玄啊。大众请合掌，愿以此功德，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，普及于一切弟子与众生，弟子与众生皆共成佛道，皆共成佛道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Thank you.